从现在开始你就是我的同龄人了，你可以谈恋爱。可能18岁就是一个面临选择的年纪吧，意味着是大人，正式进入成年人的世界。这个世界上又少了一个男孩，多了一个男人。买电脑可能就不用贷款了，可以开车了，有更多的独立性，你可以拿身份证光明正大的上网了。祝我们的吴磊小朋友，祝磊磊，祝我们的高颜值的老戏骨，祝30弟弟18岁成人快乐，18岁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祝你18岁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祝你18岁生日快乐，希望你跟我一样年轻一样帅，所有的梦想都能够实现，祝福你这个英语之路可以一帆风顺，越来越帅哦，祝你高考一切顺利，考上自己最满意的大学，期待沙海的播出，也期待你的离错。